第一步，工具：活动扳手2把，老虎钳17、19的扳手，内六角起子1把。一定要先开机，并在制冷状态下，然后先拧开阀门盖。2个阀门都打开，应先开这个小的就是这个高压管。一般放进去的话，插到底，然后扭到最外边的位置。先打开这个阀门盖，小的叫高压管，大的叫低压管。收服前必须先把准备工作做好，先把内机打开，在制冷模式下，保证外机、压缩机转、风扇转的情况下，先关高压管。把高压管拧到最底部。然后过2分钟左右的时间再关低压管。也是拧到最底部。这个阀门的大小跟空调的批数有关系，所用的内六角扳手也不一样大。拆机前应该准备1整套的内六角，断掉内机的电。然后就是拆管，拆管就是先拆高压管。再拆低压管。然后再拆电源连接线。拆掉机器以后，应该把阀口封死，以免灰尘进去。
连接口也是一样的，要把它封住，如果水掉进去，会引起冰堵。盖上电源板，拆掉内壳，内机一定要用2把扳手。拆掉内机连接线，拿出管道，盖上内板。管子弯的时候一定要小心，要有韧度的弯下去，要不然会断裂。搬运过程中不能这样竖着放的，只能这样横着，2个人同时搬动。到了新的地方，打开内机盖板，把电源线和排水管一起取出来。首先是连接管路，
机器如果是原装机的话，应该有颜色标志，如白色、红色、绿色、双色线为地。然后把线卡卡上。盖上电源板。旧的机器应该把过滤网洗一下，用水冲一下，晒干就可以了。盖上内机面板。内机基本上就这样搞定了，下面是连接水管。穿墙的时候一定要注意，不要把它弄破了，否则水会流进室内。水管一定要放在铜管的下边。将水管从此处分出来。
连接外机管。连接时一定要用喇叭口对着这个铜管，用手轻轻滑进去才可以。如果是用力滑不进去，你看会把丝口拧滑掉。然后连接小管，喇叭口一定要与阀的正中位置轻轻地滑过去，一般装好后先排空。然后把阀回一下，再开阀。然后把阀全部打开，旋到最底层。连接电源线。开机的时候，把电源插头插上，把内机打开，
制冷模式下检查一下制冷剂够不够。通常的加液口在低压管的后边，机器装好过后，连上机器运行10分钟左右，摸摸回气管。如果回气管在制冷模式下有冰冷的情况，那伏就是够的。如果是温热没有凉度，制冷剂肯定不够，要加伏。加伏的方法是把机器打开，让它工作模式下打开低压管的加液口。加伏的话，可以用普通的冰箱保压的压力表，2根加液管。首先记住排空。正常时，如果室外温度在24度左右的话，通常在5个压力的位置；如果在30度左右的话，就在4个压力的位置。如果机器打开只有2个压力的时候，氟利昂肯定不够，要确保内机外机都在工作，风机都在转，然后就加氟。空调一般用 R22 的，加氟的时候不能将罐子倒放，有可能会把压缩机烧坏。一般竖起来，将压力加至5个压力左右，然后再运行15分钟。如果压力不变的话，氟利昂就够了。移机的时候，拆掉管子时，一定要把它封死，用胶布或者一般的那种塑料袋套住，以免水进去。拧的时候一定要对准喇叭口，空调管子的喇叭口对准阀的喇叭口，轻轻地拧进去就肯定没问题。如果错位了，整个阀门就会损坏。还有就是安装的时候，内机的排水管一定要放好，要不然水会留在内机中。